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今天我们去修一台空调，是一台比较古老的空调，修过 N 次了。今天又不知道出现了什么情况，我们马上出发，带大家来看一下啊。查一下嘛，几千块嘞？这了没？没的。等3分钟。是的。那个里面那个空调。我说我判断它啥情况？哎，转了吗？看一下浮力啊。缺浮力啊！马上测试一下。这台空调比较古老，用这个制冷剂头子还不行，还要那种老头子转换一下。因为你用这个普通的头子是怼不进去的，知道吧？制冷剂没有了，漏气啊！经过胡师傅的判断检查，出管子漏气。出管子漏气，因为它用的也是铝塑管啊，就是塑料管子。这种管子的话，它其实用的话正常用没关系，但是它是头子漏气。马上我们要去把它那个头子下来，然后重新做一下。以前我们来修都是因为它这个地方老鼠比较多，都是咬线咬这个咬那，这回居然怎么突然就漏制冷剂了？我搞不懂。它这个是化洗，因为疫情嘛，这也才开没多久，所以就不制冷，不知道什么情况，这头子突然就不行了。马上胡师傅准备把这个头子割掉，然后稍微再焊接一下。它这个老款的这个春兰头子比较大，但是你用普通的12的管子用上去，它又太细了，所以我们判断它是这个问题，然后漏气。这空调用了年数挺多的了，但是效果还不错，压缩机挺好的。经过我们半天的盘旋，胡师傅还是决定重新做头子，不焊接了，因为换了一根粗一点的管子，它头子又怼不进去，所以决定把这个铜管的头子做的稍微大一点，看看行不行。看小朋友都在里边认真的绘画。从小学一门这个爱好也不错，我看好几个画的都不错的。马上我们把这个头子做的稍微大一点点，然后来试试看。现在我们把头子做大了一点，再检查一下。漏气吗？好像正常吗？难道就差那一点点？大家在查这个漏气的时候，一定要慢一点，认真仔细一点。它有的漏气，它会也20-30秒，它才会冒一点点小泡，比较难查。这把应该行了。等了半天它也没冒。开喽！来了吧？好，现在开始冲制冷剂。现在我们开始添加制冷剂，这种泄漏氟利昂漏光了的，然后商户不愿意掏钱加冷冻油的，大家在冲氟利昂的时候一定要把瓶子先倒过来，最好多冲一点液态啊。小朋友，你干啥？你要学修空调吗？嘿嘿。等一下，我们这个
制冷剂全部加到位以后，然后再次关机，然后再次盘查。你把制冷剂添加好了以后，然后你把机器关掉，那样压力会更高，那样查的话就更好查一点。它叫里面。今天温度还可以，加到4.5个压力就可以了啊。这是一台2匹的老春兰，这个里边也不漏气，里边正常，就是外面。现在空调一切正常，运行一切正常。现在胡师傅查最后一遍，没问题就可以开路。好，开。好了，现在空调问题完美解决，收钱开路。刚才那台空调我们已经完美把它解决了，就是一个粗管子漏气，导致了它这个不制冷。所以大家在充这种压缩机里边没有制冷剂的，一定要充一些液态进去，多充一点液态，然后充完了以后帮人家检查一下漏不漏气，确定好了以后压力稳定就可以离开了。然后跟大家讲一个事情啊，胡师傅现在正儿八经进入我们这个自媒体行业，他的名字叫做空调小哥生活啊，空调小哥生活，大家要是喜欢他，可以帮他点个关注，看看他的视频。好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帮我点个关注，有问题的话留下你的评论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